选鸟一般都在青料中挑选，选择年龄较小、有发展潜力的个体。挑选标准包括头顶平坦、眼睛较大、体型修长、腿长、尾巴长而紧凑的。当然，一次性挑选到完美的麻料可能性不大，需要不断筛选和淘汰，最终留下自己满意的。麻料的鸣叫期为每年的4月中旬至6月中旬，换毛期则在9月至11月末。秋天的小鸟需等到次年的10月才开始换毛，变成黄色，饲养时间越长，颜色越黄。